这是我见过最牛批的手艺人。大叔出门买菜，却花200块钱买下了这几根烂木头，竟然制作出了一件精美绝伦的手工艺品。老铁们，老规矩，先点关注后点赞，愿你年年都赚几千万。咱们接着往下看，众人都笑话他，真是个冤大头。但大叔却不以为然，眼看下个月就是老丈人的80大寿，大叔囊中羞涩，实在拿不出像样的礼物。木工出身的大叔准备纯手工为老丈人打造一份与众不同的生日礼物。老婆知道后气的破口大骂，说别人过生日都是送豪车豪宅，你送这堆烂木头有什么用？你这也太吝啬了，去河里摸一条鱼都比这个好。但大叔却不这么想，他深知老丈人的喜好，毅然决然地决定用心去打造这些烂木头。不得不说，大叔真是一个人才，光看大叔的动作就知道是个木工老手，不愧是他多年老手艺的结晶。万万没想到，经过大叔5天的精心雕琢打磨，最终制作成了一件精美的艺术品，线条流畅，设计独特，不仅舒适度高，而且充满了艺术气息，每一个细节都处理得恰到好处。成品一出的那一刻，惊呆了在场的所有人，这些烂木头竟然变成了一件精美绝伦的艺术品，太有创意了。当场就有土豪愿意出价3万元，请求大叔为他的老丈人也制作一个同款。大叔这下真是赚大发了。接下来手工社把制作过程分享给大家，让我们一起看看大叔是如何一步一步制作这件神奇宝贝的吧。整个制作过程非常精彩，并且非常解压，看到最后肯定让你惊叹不已，明白为什么说高手在民间。喜欢手工制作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。在这里有猜到大叔要制作的是什么的朋友，欢迎评论区打出来，大家一起交流交流，看看最后你的答案是否正确。视频看到这里，整个制作过程已经接近尾声，这件由大叔纯手工制作的木作摇椅也基本完成了。老话说，点赞是情分，不点是本分。手艺人每天起早贪黑努力搞创作并不容易，相信帅气漂亮的你是不会对这样的手艺人吝啬一个免费的小红心，支持一下这样的手艺人。你的支持是我们持续创作的动力，万分感谢。怎么样，有没有震惊到你？是不是非常的不可思议？赶快分享给你的朋友，一起看看解解压吧。顺便告诉修牛蹄和刷地毯的，今晚你不能回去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对于这件艺术品你有什么看法？欢迎评论区里留言讨论。喜欢的朋友转发加收藏，每天分享更多创意制作。谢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记得点赞加关注，下次来不迷路。